当你面对你不懂。我这有个麻烦事儿。啊，霍亮啊，那个韩笑刚刚跟林夕通过电话说。过自己的日子去吧。韩笑，韩笑，大老远看见你在这儿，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喝闷酒呢？你是谁啊？我是霍亮啊，不认识我了？霍亮，哎，我请你喝酒，一定要喝酒吧？哎，别用这个，咱俩用杯子喝啊。服务员，拿个杯子。好的。喂，找到他了，在岭南路和红岭巷子交叉路口，往江边走400米，有个叫望江楼的饭店。哎哎哎，别喝了，别喝了，咱俩用杯子喝。可能还不如我吧。酒这东西啊，不靠谱，你别指望他给你解决什么问题。老板，再来两瓶。行了，别再喝了，再喝就喝大了。哎，喝大了又怎么样？我今天就是想喝大，我就是想把自己放下，我不想再这么绷着。来，倒上，快，一瓶就够了。
没事吧？酒不醉人，人自醉。霍亮，我告诉你，从明天开始，我就不是我了。那你是谁呀？我的意思是。眼睛那么干净，他信了我，我也信了他。从明天开始，我也……哎，奇怪，你怎么不接电话呀？不用送了，我到了。你一个人行吗？要不我找个朋友来陪你。没事，放心吧。我都说了呢，从明天开始你就不这样了。哎呀，不行，还是我送你回家吧。不用，我就住你前面那个楼，拐个弯就到了。你真没事？没事，过些日子就好了。哎，你靠着墙，你靠着墙，我有个电话，你先等一下，我接一下啊。喂，韩笑喝多了，我正送你回家呢。喂，霍亮，你说话呀，霍亮。血压正常，脉搏有点低。这是哪儿啊？是什么味儿啊？哎，躺下别动！你现在不能动！现在不能动！你们干嘛呀？不能动！你不能动！你不能动！现在！你们拦我干嘛呀？不能动！我还有事儿呢！你不能动！这是什么呀？这是？喂！你先别管那么多了，你怎么样？你现在不能离开急诊室。为什么呀？待会儿回来你问你。到底怎么回事？霍亮，你听医生的，你先回去，我一会儿来看你啊。韩笑的，韩笑的。
这手术很顺利，但是手术的效果还得等一段时间再评估。嗯，会有生命危险吗？目前是脱离了危险，可是不能保证这并发症造成的危险。什么意思？你们医生就不能给我们一个准话吗？行行行，对不起，会留下后遗症吗？目前呢，还不敢肯定。因为他属于外伤，还得观察几天。嗯，你准备做到什么时候啊？啊？昨天晚上就睡这儿了？没睡是吗？行，不吃不喝不睡，不是你话总可以说吧？话也不能说。你这么折腾，他就能醒过来吗？啊？好好好，我陪你，我们所有的人都来陪你，行吗？就差两分钟。你在折腾什么？是他最好的朋友，又是案子的重要线索，他一时接受不了，给他几天时间吧。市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时候开始搞审计，积极配合吧。我怎么配合都没问题。只是从此以后，天安路桥股票的事儿就大白于天下了。哼哼，我看这一回丁一凡还怎么摆平。这不光是丁一凡一个人的事儿，我的男主任已经是这样了，你还能怎么办？您是另有打算了？审计一定是能审计出问题来的，但是这些问题都归老王。曹明义要是肯撒手，他那10%就作废，不算数。他要就这么忍了，这事情还能摆平。丁一凡一定是这么想的。师姐，你说了。曹明义，他能那么容易就撒手吗？曹明义不撒手，那是他和丁一凡之间的事儿。老汪不在了，公司靠你撑着，你可千万不要因小失大。我这。
这都是听您的，我只是觉得这事儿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如果这时候帮一把曹明义，没准反过头来他还能帮您，不是吗？帮我？我有什么让他帮的？啊？不是，这帮忙的事儿，不都是相互的吗？对对对对，对，师姐啊，我没想到你还有这样的胸怀啊！好好好好啊！这两天又是晕又是吐的，他没少跟我发脾气，但是他一直强忍着，让自己精神好点，他硬扛着，我能看出来。肖书记，肖书记啊，哦，马小帅啊，肖书记您坐。你接受这个案子了？啊，老婆在里边。这儿干什么呀？妈妈给你打了多少次电话了？你干嘛一个都不回啊？我给她发信息了，说我这两天有事不回去了。你就前几天发这么一个信息，再找你找不着了。
发他们信息，再联系不上。我在工作呢。知道你在工作，你抽一点时间打个电话都行啊，抽不出来？该说的我都说了，其余的您看着办吧。好了，我得开会去了。那妈妈给你的，换洗衣服，记得给妈打电话。妈，妈要睡了，走吧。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，不陪你了。霍亮，刚才我……我知道了。那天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带过。还行，就是有时候想事儿有点费劲。你不会落下什么残疾吧？我哪那么脆弱？再说了，落下残疾那也是工伤。去指纹鉴定中心。肖书记去医院了，你知道吗？知道。至于吗？怎么不至于？这么明显的事儿你都看不出来，亏你还是干刑警的。我说呢，有点不对劲儿，跟林夕有关。我知道的也不比你早多少。呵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哎，你说怪不得那丫头这么冲啊，那是。是市委大院的范儿啊，范儿，什么范儿？清高，凡人不理，那丫头就是个典型。我怎么听着一股酸葡萄味儿啊？哎呦，这个情况的话，像我这样的矮脚狐狸是有点费劲啊。哎，你可别妄自菲薄，我觉得有戏。有戏啊？太有戏了。那兄弟帮衬着点啊。必须的。要是这个案子能顺利的拿下，我觉得等等，这案子是案子，追姑娘是追姑娘，这两码事啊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关键在于这案子。哪个案子我也没怠慢呀。是，我这不是想再锦上添花一点吗？我这哎，你这脑子肯定是落下残疾了。放队。根据你们提供的信息，初步确定符合条件的样本就是这半枚指纹了，而且清晰度也比较差。总比没有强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要对这半枚指纹进行比对。什么时候能有结果？哎，这是你问的问题吗？这是我问的。小刘啊，咱们不着急啊，你从有前科的入手，
什么盗窃的、抢劫的，如果都不能确定的话，你给我画一个范围也行啊。啊，你以为半枚指纹就能解决问题啊？哪有这么容易啊？小刘辛苦啊，我们先走了。没事，嗨。有些事，我们必须算后账，必须从失误当中总结出经验教训来。比如说，韩笑，啊，从出事一直到最后，我们的人跟他有三次的面对面接触，没说错吧，李姐？那么这三次面对面的接触，为什么没有采取措施？啊，那可以说，事发突然，是吧？一时没有反应过来，可以这么说。但是我要问的是，在这之前，大家有过预案没？啊，做过防范没？有过底线没？有吗？现在看来，三次面对面接触没有采取措施，说明你们没有这个预案，没有这个底线。这说明什么？我觉得你们过于的温情了，是不是？同志，在我们这条战线上，处处是腥风血雨啊！肖书记批评的很对啊，看来韩笑这个问题要引起我们足够的认识。小青，你必须做出全面的检查。是。对之前所有的细节要进行一次梳理，尤其是对韩笑在案中的角色性质要重新确认，并且要拿出有说服力的证据，要找出观念上的偏差。什么意见？你可以当面说，没必要来这一套。你说什么呢？如果指责你的同事能够让你的良心更好受一点的话，你可以当面来。干嘛绕这么大的弯子，用权势来压人？你觉得合适吗？不是，你把话说清楚行吗，霍亮？说清楚，我都不好意思说清楚。是，我知道出了这种事儿，你心里不好受，你觉得我们做的不够好，这些我都理解。但是你又做什么了啊？你想过你应该做什么吗？你想过你的同事是什么心情吗？你非但没有在最困难的时候跟大家站在一起，反而利用自己的关系让你的同事处境更加艰难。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你有什么话直说。我怎么样利用自己的关系让你处境艰难了？我一直觉得你是个很爽快的人，但是没想到你也只会藏着掖着。不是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肖书记，在我看来，他老人家要比你爽快得多，至少该说什么该骂什么都放在明面上。而你呢，啊，看似在意，其实已经退出了。你现在最关心的是怎么做能让你自己的良心好受一点。林夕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时候我们不需要批评，不需要抱怨，我们需要的是支持，需要的是站在一起，你明白吗？哪怕意见不统一，只要站在一起就够了。我这边的调查不能停的，是不是？林夕现在这种情况您知道，这一时半会儿缓不过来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人手不够啊，很多事情掰不开嘛。那你早说呀，我给派人呗。这谁呀？我的姑奶奶呀，啊！这算是醒过来了。
指纹这块呢，还真得费点劲。但是被抢的手机我们倒是有点进展了。手机找到了，是我的还是韩笑的？哎，你急什么？是这样啊，根据货量的描述，还有现场的勘查，很显然这不是一起单纯的抢劫案。看来这个尹总还是个风云人物。坐吧，坐。我们找你呢，就是想了解一下，5月15号的下午3点到晚上的8点，辞职以后有些后悔，想重新回到公司来干，约我见面谈一谈，我没有同意。不会是因为这个出什么事儿了吧？也就是说你没跟韩笑见面啊？你怎么能这么做？没办法，老丁，尹世杰说那女孩录了音了，这录音一旦传出去，这事儿就完了。这事完了，我的10%的股票就……录音怎么
币了，还是做什么内部交易了？不是定向发行给我股票了吗？那是汪宏志做的，跟尹世杰有什么关系？连他自己都不会承认为你做什么，因为他什么都没做。你给他付了首付，那顶多算是借贷。你以为检察院的人跟你一样都是猪脑子？你还去打劫？好大的本事！我看你接下来怎么玩。老丁。